你选这个12伏、24伏通用，5500瓦的，我建议你，我车上装了5500瓦，3年之内坏了，你来找我，咱们只换不修，但是有点贵，600多块钱。你如果说想在车上烧水做饭，你说想用电磁炉的话啊，这个就不行，这个是那个修正波的，它不是正弦波的。你就从这个链接点进去，你说它有用电磁炉的正弦波的，你可以选那一款。我的车上已经用了3年了，我都是在车上做饭。从去年开始，大家知道我减肥，原来那么大肚子，200多斤。和车上哪里连接是点烟器连接吗？不在车上点烟器连接，我直接接电瓶，接电瓶。还有一个接法是怎么接？就是火线接在电瓶端，自己搞个16平方的线啊，最起码要16平方的线，接在电瓶的正极，然后负极呢，你直接在座子下面搞一颗螺丝，一定要搞那种铜皮子扎起来，然后松掉一根螺丝，把上面的油漆磕掉，把它上在座子上面。地线的话不要太长，地线跟火线都接在电瓶上面是最好的，一个正极一个负极。因为你的驾驶室是能，现在都是气囊的，它要翻转，它接地不是太好。正负极搞2根线，一根搞在正极上，一根搞在负极上是最好的，知道不？也可以把这个正极接在这个保险盒，有一个主线，接在主线上面。我都自己接的，不会接，拍了之后你等货到了，你跟我说一下，我指导你怎么接。在车上烧个水，做个饭。说实话，有很多人说云飞地就是你们在车上做饭，搞坏的。咱们不是网红，你像人家做饭搞的花样，这花样那花样，咱不晒这个东西，咱就做点简单快捷的饭，咱就图这个1天3顿饭吃的及时。而且呢，在车上做饭不省钱，这一个1.7600多。你要是车上装了锂电池好一点，我车上现在装了锂电池跟铅酸连接的，我已经用了3年了。如果说你用这个铅酸电池1年多就得换，这个成本很高，在车上做饭不省钱。我一发视频卖个1面器，在网上很多人他就在评论区里喷我，云飞地就是你这种人在车上搞的，你是馒头车。说实话我都不理他，在车上做饭咱们就图个及时。咱们经常跑车的老司机，到了饭点你不一定能遇到饭店，你遇到饭店了不一定好停车，是不是？吃饭真的不方便。你像现在1天3顿饭，我在车上我都能吃个及时的，我车上也有冰箱。我建议大家啊，车上如果铅酸电池快坏了，我建议大家上一块锂电池。锂电池我用了3年了，装的时候花的钱多一点，但是用起来还是便宜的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